伫咧嘉义在地台语表演艺术团体滚剧团，按算伫年底举办三礼拜红箱演出活动，即批下晡邀请嘉义市政府甲嘉义县红标做伙替红箱庆典的活动，即个来参拜，希望一切会当正顺利。众人做伙来拜嘉义新丰爷，盼望十二月初九一直到年五的红箱演出顺利。嘉义在地阮剧团准备推出红箱公演，希望会当让民众看到台语剧团的精彩演出。十八场演出内底有四个彩段，有四种无同款的形式，其中嘛有阮的三年的伫阮这学习三年，准备要来毕业的这独臂演员因的毕业公演。家己做导演，然后做编剧，甲做演员，嘛是我第一摆做的代志。嘿啊！不过我家己嘛是很兴奋，这样，因为嘛是第一摆家己的作品呈现给大家安尼。阮剧团即阵进前拢需要靠相关单位的补助来维持剧团的发展。嘉义新丰庙为着要塞在地艺术文化，唔呐提供场地，甚至阁专款协助剧团。有团员表示，这让因在合适方面提供很大的空间。因为最后表演，伊就是爱甲你想要讲的故事讲给别人听，所以身躯训练，啊，搁你安怎讲话，这個、表达拢无啥共同款。嘛是经费的帮衬，不过有提供阮一寡排练空间，搁有演出的机会。我感觉这对一个演员来讲是真重要的代志。阮剧团讲，即个甲在地信用中心的合作，希望嘛会当加做家己未来的传统，互介意台语剧团的民众会当伫年底拢来到家己市欣赏上自然的台语剧团演出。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